怪不得我就说嘛，比我们家这个多一倍了，比我们家这个多了一倍了。我就说嘛，你们家那个鱼真的好大条。来来来，宝贝，快点来，跟上来啊！我大的都有70多斤了，我的天呐！不是吧？我这里大的有一条有这么多大，但是他没来过，但是他没来过，但是他没来过，不知道为啥他不来了。感谢杨同学啊，感谢杨同学，感谢感谢，怪不得，真的好大哦。你这个搞钓场真的是爽哦，这个爆肝哦，这个是吧，张总？你这个鱼那么大，应该不少人在你那里爆肝了哦。大的一般不露水面是吗？反正没见过他来，反正没见过他来啊。那大鱼真的很爽，是的，天天爆肝，那天也爆了2个肝，所以说这种大鱼人家才喜欢去钓啊。那人家钓到了拿走吗？还是尾鱼给你啊？他们钓到了你给他们拿走吗？还是要尾鱼回去？他们钓到了你给他们拿走吗？还是你要尾鱼回来？不能带走，回给我。哦，所以说你的鱼真的是爽哦，真的爆肝哦。来，宝贝，快点来。张总，你的鱼那么大，你搞这个肯定可以啊。像我们这鱼那么小，人家来钓都觉得不爽呢。大鱼全部都是工作鱼，张总。来来来，快点来，宝贝。你喂鱼的那个水库也是钓场的那个水库吗？张总，我看到你的短视频上面都是金鱼和大斗，就是那些鱼还钓到了，他还敢过来吃东西吗？不过你里面鱼多不怕哦，你里面鱼多，